你剪的画带真的太好了，你知道吗？最后那两句，把人讲的拢唔对，甲咱恁讲的拢对。对，回送给他。啊，现在民众党不是这样吗？就投票的这件事情，我老实讲哈，我觉得有几个不同的层次。宝宝在看你的眼睛，好好讲。OK 啦，宝宝现在看上宫，没有给他压力，请教他。不是，我讲实话，就是你的小妞妞去回到，不代表自己要变成小妞妞。就是你今天这件事情其实很就是拆开来看啊，第一个就是说你那个选票你自己也承认，选票就是你去回到了。今天民众党有本事，第一会期你提出的优先法案就是以后所有选罢法里面所有的选票，不管你怎么回怎么 K， 只要我个人说我是不小心的，全部算有效票，我笑你不敢啊。就是你今天所有你们自己发生的这种事情之后，然后你到处喊冤，到处叫，到处说你怎么可以欺负我，你太伤害我，伤害谁啊？全台湾有多少人因为投票结果那个票因为 K 丢小妞妞大妞妞下面拢来，结果被判定无效票的，你怎么不觉得那些人有被伤害？就到你这件事情，那你就这样搞立法委员呢？我们立法委员现在还要成立特征组呢，对，就是你什么通通都要管，结果你今天来跟人家讲说，哦，你这样太伤害我，我就是不小心了，你怎么可以算我是无效？你怎么可以怎么样？谁跟你谈这个啊？那个票，老实讲啊，就算不是你，今天任何一个113个哪个笨蛋去干了这个事情，一样算无效票啦。这有什么好讨论的？到处叫，到处叫，民众党真的，请你好好约束陈昭之。如果连你们自己的这种所谓的不分区立委，被黄国昌说连投票都投不好的，不适任当立法委员的，继续坐在那个位置上，还到处要去喊，到处叫说，说我那张选票叫有效，我就看不起你们啊！连自己的人都管不好，你要来国会改革什么？先改革一下自己吧。这是很严肃的一件事情，给搞得哦，到处去。你看这个画面上面。什么叫做这样对你？还好朋友嘞！我真正是气死你，知道吗？公司不会分呢。那这种事情怎么会拿出来国会殿堂上面讲？说我们不是好朋友吗？阿所也是怎样？他不是好朋友就可以弄别人，因为是好朋友就不能弄你吗？这种逻辑我真的不太懂，你知道吗？我们这谈论一个立法委员，我这有私交不能有公事公办，你知道吗？哦，那不然再怎么办？看着我的眼睛，你说。看着事情旁边办。好，那不是，那我接受嘛？那你旁边讲嘛？那么多对啊人，大家在那边，而且又是一个正式协商的场合。我们当记者在看协商这种东西，我们是很认真在看待。我们没有人会拿这个开玩笑。对，它毕竟是中华民国最高的民意殿堂立法院呢。妈的，弄得跟闹剧一样。对，好，这是第一个啦。第二个就是说。陈昭之，你今天要喊要叫，我其实更觉得我不能理解的就是说，民众党今天早上不是开会吗？中评会都还没有开，陈昭之又继续叫，对啊，继续叫，叫完了之后，柯主席也相信我，哇，拜托哎，我们现在谈的叫政党，我都有时候都觉得说，我们那么认真在讨论这件事，我傻还是怎样，你知道吗？就我们觉得不会发生的事情，永远都在这个地方都发生。那人家要开会之前，你跟他讲说，哎呦，主席是相信我的啊，你叫人家会怎么开？那我今天是如果开了觉得太那个的话，是哦，你不相信主席哦，主席都相信我哦，那完蛋了哦，你要不要滚出去？那有很多这种连结，说我就讲说，立法院今天哦，老实说啦，每一个人可能不管他做什么事情，可能真的会有闹，我也不认为说陈昭之是故意的啦。我讲实话，就是谁没事会找这种骂哀嘛。可是今天在谈论的是这张选票的有效跟没有效，其实不会因为你是不是他的朋友或怎么样讨论，怎么会把这种儿女私情拿出来这样搞了？儿女私情，好朋友不是儿女私情吗？交情啊，对不对？我们都是正面解读啊，上公。你说他在那边叫是叫的是儿女私情？不是啦，我是说你把那种个人的交情拿出来说什么？我们是好朋友，你怎么可以这样？那都一共哎嘛，公归公，私归私啊。啊、如果真的好朋友都可以，那要警察干嘛？对啊，就是什么事情都可以这样玩的话，我老讲，我觉得这种东西，因为民众党很喜欢讲道理，民众党很喜欢讲改革，民众党也都觉得就是说别人都不过很多人就是只想摸鱼，就是很想混，就是民众党很认真，我都接受，我都相信，但我真的讲，就是说那你就好好管管你的自己人。今天透过协商这种场合，我不相信民众党不知道协商谁该进去。保真也是党团副主任嘛，这一年多的资历，不会不知道党团协商该做什么事情。有一个人跑进去，还不是为了协商，还是叫柯建铭跟他道歉。提纲洗啊！很少看到任俊哥这么生气的。